出发就遇到一个粉丝要请我们吃饭的。内蒙人啊，真不用了，谢谢你啊。就在这附近。我们要走了。走吧，咱车不就放在这块了，咱们上前面了，吃个饭。吃饭真不用了，谢谢你的好意。我们减肥在心领了啊。减肥你少吃点吧。大哥好热情哦。我们下面很多行李，他要整理。收拾嘞。真不用了啊，大哥，我们走了。坐我这个车把这玩意儿。我们走了，我们走了，不吃了，不吃了，真不吃了。大哥，谢谢你。你从哪里过来？那里啊，在那个，这是种地呢。大哥，你来，我请你吃点蓝莓，让你看一下这蓝莓挺不错的。还没说这个行，真不用了，谢谢你，真谢谢你。不是，别客气。我不是客气，真不是客气，我一般都不客气。昨天我们已经收拾上来了。不是你好不容易遇上了，你还讲话了，这你想碰都碰不上。没事，以后我去内蒙古找你，你内蒙古哪里？我一般的时候在云南多。在云南是吧？以后有空，反正我还来云南的。我家小罗在云南工作嘞，他在丽江工作嘞，以后肯定还有机会的。咱们不差这一顿哈，下次哈。谢谢你啊。好，那我们走了啊。好，再见啊。好了，我们走了，拜拜。罗罗，拜拜。大上坡，大哥太热情了。你去收拾东西嘛哈，拜拜。今天我们就吃点水果就行了，啥也别吃。这车估计有个100多斤吧，怎么样，妈妈？对，上坡有点吃力，就感觉还行哈。慢慢走。今天是我俩第一次推着小推车走的第一天。中午拒绝了大哥请客吃饭，到现在我们饭也没吃。现在已经是晚上的8点钟了，大概啊，再过10到20分钟可能就天黑了。妈妈还在那爬坡嘞，她第一天推这个车有点不习惯，手比较酸疼啊。我感觉还好，我感觉挺自由自在，而且也比较轻松的。现在我们要找地方扎营了，看一下这附近啊，这边有一个平台，然后会有点草在马路边上，然后前面有加油站。然后等慢慢走上来之后，我们看一下去哪里扎营啊？我们要找地方扎营了，妈妈。红皮啊，你去弄啥呀？第一天我俩是走了15公里，现在是在个加油站旁边，刚咨询了加油站的工作人员，不可以在这里扎帐篷。然后我刚刚过来的时候看到对面有个草坪，还挺宽的，可以在这里搭帐篷。然后呢，这边有个洗手间。首先有电，给大家介绍一个好东西哈，特别好的东西。我这次不要后勤了之后，拿了这款电小二。为什么拿它了哈？它是一个1000瓦220伏的一个电小二移动电源。那么它充电的速度特别快，如果从0充到100%的话，只需要1个多小时就能充满了。这也是为什么我这次徒步把它带上的原因。我们随便找个有电的地方啊，然后充一会儿就可以过来拿，它就能满了。在充电中呢哈，特别方便啊！就不管你是自驾游，还是像我们徒步，或者是骑摩托车，都可以备一个移动电源在路上。特别是这种快充的移动电源，它可以满足我们路上大概1个礼拜左右的电所需啊，因为我们平时也用不了多少电，所以它特别不错啊。这也是为什么我要带它在路上的原因啊。然后现在去扎营了。咱们这个推车行李太重了，要下这个小坡都不容易，都有2个人一起啊。然后我们今天打算在这里面扎营，就在马路边上。我们现在要把行李都卸了，你看我还有把鸡蛋放在这个位置的嘞，然后今晚上就在这里扎营了。我在嘞，文平安，你哼啥嘞？
帐篷搭好了，然后咱们的平安宝贝的晚饭也准备好了。你有晚饭吃，我们都没有啊。哎呀，罐头拌狗粮，来，这是你妈妈阿姨特意给你买的，不会打翻的网，因为我们平常老是打翻网。我们搭了一个简易的天幕，然后晚上我们平安就可以在里面睡觉了。如果雨下大的话，就让它进帐篷。然后现在的话是没有下雨了。好了，看一下满天星，哎呦，咱们就搭一个帐篷的功夫哈，可能半个小时就已经冲到99了。我现在过来洗漱，洗漱完的话就把电瓶拿走了。我现在是进帐篷了呀，大家参观一下我的闺房。我跟曼曼2个人的话是各带了一个3人帐，因为东西比较多，自己睡比较舒服。这是我的睡袋1000的，然后嘞，哎呀，这个是按摩仪，需要按摩小腿的。然后这宝贝是特别重要的哈，看到没有？我带了一个这种插线排，然后的话可以给我所有的设备充电。然后明天早上咱们还可以把这个已经充完的电放到那边继续充电。我需要充电的东西太多了，这个头灯也要充电，这是在充的过程中了吧？哎，然后嘞还有这些要充电，充电宝要充电，没电了。我还带了个太阳能板，还有好几个灯，好，这里还有几个灯。这个按摩仪也不错，哎呀，可以给我肥壮的小腿按下摩，然后按完之后的话就可以直接充电了啊。所以为什么要带这个电小的出来，真的是太棒了。你看我现在已经充了好多东西，已经充满了。看一下曼曼给我的一个小灯，哇塞，你这也太浪漫了吧，还可以看星空哎，哟。